表演这天，家长们陆续到场，他们在门口领取黑色的眼罩，在自己的座位上佩戴了起来。这是他们第一次体会到孩子们的世界，恐惧、孤独，让他们在无边的黑暗里不知所措。但伴随着优美的钢琴声吹入耳帘，那颗坐立难安的心也终于找到了落脚之处。在这场没有画面的声音剧里，王彤用自己的双手冲破了命运的枷锁，带人们走向了另一个丰富多彩的世界。当无尽的曙光普照大地，黑暗边从此烟消云散。演出结束，全场响起了雷鸣般的掌声，台下的家长早已热泪盈眶，他们急切地寻找自己的孩子，庆幸他们终于战胜了阴霾，活出了自我。